烧点热水，烧！夫人用力，热水来了，快出来，宝子，快出来了！快，快，夫人再使劲，已经露头了。快，毛见过大王。生了吗？ 孩子如何？恭喜大王，相夫人生了一位小公子。哦，哈哈哈哈哈！好，好，寡人明日就要出征，宫里又添了位小公子，吉兆。大王，何不给小公子赐名？嗯，起来吧。寡人戎马一生，小公子就取名为荣。今生相氏为妃，赐章华台。 赏锦缎白匹，华服十件。是，臣妾替向妃谢恩了。谢父王。哎哎月儿，父王就要去打仗了，你在宫里要听娘亲的话，做父王喜欢的小老虎。好，月儿知道了。嗯，大王即将出征，还有何事要吩咐臣妾的？本王此次出征，少则一年。 多则两载，太子监国，朝阳屈原辅佐，出征日久，后宫就全靠王后打理了。大王放心，臣妾竭尽全力，不辱使命。嗯。<laughs> 这就是我的寝宫，以后我和孩子就可以住在这儿了。向妃，王后谨遵大王旨意，已将赐给向妃的华服做好，请向妃更衣换装。这些是王后特令永相精心赶制的，向妃云容月貌，穿上华服更增荣光。 这衣裳如此的精美，我若穿戴它们，也许过于华贵了。戴帽、服饰、像非更衣，这怎么好意思？我自己来就好，这是奴婢的职责。 戴茂姑姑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别碰！记住了，在这宫里，不该问的话别问，不该碰的东西别碰。是姑姑。 夫人，您的早膳。夫人，您的脖子，我,我的脖子怎么了？ 啊啊！出了很多事？王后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一夜之间，臣妾就变成了这个样子。这是恶疾，快，立刻封宫，带相妃出宫避疾。是，带走。不会的，王后，臣妾不是恶疾。王后，王后，王后，王<亲>臣妾不是恶疾<亲>。 啊！你是谁？这是什么地方？这里是我家，我叫魏甲。有人让我照顾你，你照顾我？我的侍从呢？侍女呢？还还有什么侍从侍女呀？有我魏甲照顾你，保准伺候的你美美的。你别过来！ 不要！我是大王的妃子，你要是敢冒犯我，小心你的狗命！我魏家是烂命一条，要不要的无关紧要，只要能和你风流快活，千刀万剐我都愿意。来，我跳、啊。 我是有恶疾的人，有恶疾的，我不在乎，我不在乎，放开我，放开我。